本土确诊连四天破万，五月一号新增16936例，再创新高，死亡增加三例。全台最新 PCR 阳性率也出炉，全台平均阳性率是9.63%，单看台北市阳性率高达14.78%，新北更高，来到21.98%，基隆第三高8.11%，双北阳性率都高于全国平均。卓中心表示，已经在全台增设筛检站因应，但医师沈振南认为，染疫数若持续大于筛检量能，就会存在许多黑数没被发觉，给人疫情平稳的错觉，中重症和死亡比率都会持续增加。快筛阳性来到医院的筛检站，或其实阳性又到达88%多以上。指挥中心也承认，社区有很多黑数，可能染疫的人人数的比例增加，黑数也在增加中，没有被验出来的被确诊者也会增加中。本土不断增加黑数，再看看确诊数，从四月一号首度破百，十二天后破500例，再来破千例、5000例，最后连四天都破万，本土高峰是否就要来临？高峰那确实我们现在在评估，也当然有可能在五月中下旬。医师江冠宇认为，预估单日确诊最多15-16万就会退了，台湾总感染人口可能在400万左右。其实我们是指数上升期了，这个毋庸置疑的，10万之后应该就会往下退了。专家表示，社区阳性率只是个指标，当它开始降低的时候，代表整体疫情准备退烧。一旦疫情下降，势必有许多放宽措施。不过，看看疫苗覆盖率无法快速提升的指挥中心暗示，未来措施放宽会完整接种或接种完3剂疫苗者先开始。而五月一号开始启动的确诊者自主回报系统，第一天共发出7000多份，已经收到半数回报，预计在5月4号会进入全自动化，就是要让医疗人员减轻负担，也让框列速度再进步，才能追上病毒传染速度。记者向湖如曹兆仁台北采访报道。